Ray TV。大家今天过得吗？我是 Ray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这台 Co-Plus 的一个小小的问题啦。但这个问题，我个人是觉得，没有到很严重啦。但是如果你非常在意追求完美的人，可能会觉得，怎么会有这样的瑕疵呢？可是我觉得这个，难免都是会有，每辆车都一定有它有好有坏，即使是那种数百万的名车，它也一定有它自己的缺点在的嘛。那它这个小缺点呢是什么呢？就是它在打方向灯的时候，就像这样子打方向灯。打方向灯左转或右转的时候呢，但因为我们在路上走的时候，不可能马上打马上往就恢复了嘛，或者是说可能遇到方向盘稍微做调整，比如说像稍微上右转，然后又回来，或是过一些比较弯道的话，可能就来回好几次。然后呢，但是你如果打方向灯的时候呢，来，我先转一次，我先把方向灯关掉。我方向灯先关掉了，然后现在转方向盘呢都是正常没有声音的，左右盘都是没有声音的。那可是呢，如果打了方向灯，比如说左转右转都一样，比如说我现在打左转灯，那它就会有一声音。我先不讲话，让大家听一下。它就是会有那种 K 的声音。那我现在往右边，对，就是会有这样子的声音。那这样子的问题，我是觉得不严重了，而且它声音其实没有到很大声，就是细微的小声音，就是你在打方向灯那个，比如说打右边方向灯。这样子会有，你就是转到某个点的时候，因为它好像是里面连接的关系，它那个卡的点就是刚好你这样转一些部分，就是会经过它卡的点，卡的点之后呢，就发生这样子的问题了。我觉得没有到很严重。Ray TV。